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深，好久不见啦！大家有没有想念我呢？之前为《斗破苍穹》演唱了一首非常有异域风情的主题曲《退》，这次呢，我又要给大家带来新的惊喜啦！其实是《斗破苍穹》给我新的挑战吧。《斗破苍穹》动画第三季的主题曲《直破穹苍》，这首歌风格鲜明，曲风活泼，和我以往的歌曲非常的不一样哦。在这里预告一下，7月21日起，《斗破苍穹》动画第三季即将在腾讯视频开播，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看《斗破苍穹》第三季。